弟兄不时地来对我传输再婚的负担。我想主如果要我再婚，就要给我一位能一同配搭侍奉的全时间姊妹，最好是认识的，若可能的话，还是同期的。结果去年11月，我再次遇见还在宜兰全时间的淑珍。当时我低着头跟淑珍讲话的时候，想起27年前我和淑珍在空荡荡的训练中心2楼不期而遇的交谈的记忆。那其实，在训练中心看到淑珍的面孔。和我小时候的模样十分相似。当时他有点瘦小，但是我在宜兰看到他，再一次看到他的时候呢，他觉得他有点碰的。但因为我的心情那时候还没有调整的好，所以也没有想太多。当天崔弟兄因为确诊，所以就改由淑珍姊妹做我们的向导。他带我们一整天拜访圣徒们的过程，他给我的感觉就是他这个办事情很稳当可靠。这也是后来我将淑珍的英文名字改成亚比该的名字。我们与圣徒在会所门口照了张合照，并寄给了花莲的家福弟兄。他才知道我们是同学关系。那我在回国之前去花莲看了家福弟兄和妙珍姊妹，当时我也请家福弟兄同我初步的聊到淑珍这些年的事状况。已过的年日，偶然有很多圣徒关心我的婚姻，但是我从来不敢说自己结婚，因为怕主有待理会。但是不知为何，去年就开始常想到婚姻这件事情，然后就会把它祷告回去给神，告诉神说：主啊，你若要带我进入家庭，我希望有一个比我更爱主的弟兄，然后有一同把主带回来的心智，对，然后最好是以前就认识的，对，因为我比较不喜欢经过介绍，对，最好是弟兄亲自来提亲。就是当首长和圣徒们去年10月来探访几个家时，我有3次听到他对实行活力牌的负担，那这个呢，也是我一直放在心上的负担。阿们。今年3月，家福弟兄得知我将过世姊妹的骨灰安葬后，再次来电传出再婚之事。可能因为完成了安葬这件事，让我觉得是可以放手往前的时候了。所以就跟家福弟兄说，我对淑珍有感觉。于是他们夫妇2人将他们对淑珍近30年的认识对我说明。听完之后，我直觉认为淑珍可以是个好配偶、好配搭，但因为某些因素，我当下无法和淑珍立即展开交通。在祷告中，神要我像亚当一样沉睡，家福弟兄夫妇也一同将此事摆在祷告中，并等候主将夏娃亲自带来。而后我就把我 LINE 的那个现况说明改成沉睡。首站回美国之后呢，每次我就路过我和他们吃午餐的那条路，首站的名字就会跳出来。我就问主说：主啊，你要做什么吗？他远在美国，我们平常也是没有联络的，不可能有结果。但是若是真是要有结果，主啊，只有你能做。今年7月的时候，我跟主说，若要我再婚，就不要超过今年年底。我也将这愿望告诉了父亲。父亲自觉回应不可能，并说明：第一，姊妹在哪里都不知道；第二，还要认识交往是否彼此合适。但是奇妙的是，8月底我因有事被迫回台湾处理。
处理完之后，发现这不就是我去找淑珍最好的时机吗？于是马上请家福弟兄夫妇上线，让家人认识淑珍。家人听完之后都欢喜快乐的赞同。经过家福弟兄夫妇和淑珍协调，并我亲自致电，淑珍同意隔天与我相见。当家福弟兄说守正想跟我交通婚姻的时候，一方面我觉得很好奇，为什么他会提名跟我交通？所以呢，我就以见老同学的心情来答应和他见面。但是另一方面，其实我面对婚姻是有一种莫名的逃避的心态，所以呢，隔天其实是台风天，我就问他说：“又风又雨，开车非常危险，你还要来吗？”然后他就查了一下天气图，说下午没有下雨，可以来的。所以呢，我的逃避没有成功。下午我们在宜兰一家咖啡店见面，淑珍坐下来第一句话就问我：“你想对我说什么？”我乍听之下有点怕，淑珍好像有点严肃，但是既然来了，就得好好的跟他对话。于是硬着头皮回答说：“昨天晚上家福弟兄夫妇的交通不都已经知道了吗？”他却说：“我想从你口中听你说。”我带着回答面试官的心情，把我这些日子的心路历程交代后，等待面试官是否录取。淑珍并没有立刻说好说歹，先说和他前天所听到的差不多。我说然后呢？淑珍想了一下说可以。我问可以是什么意思？淑珍又想了一下说可以在一起。我又问可以在一起是什么意思？淑珍又想了一下又说可以在一起过生活。我听到这句话就抓到鸡毛当令箭，立刻就跟淑珍说：“我希望年底能结婚。”淑珍却说：“我听到他的全时间服事要到明年6月才结束，并且还未与崔弟兄和李来安弟兄交通。”于是我当晚就找崔弟兄来交通。当他看到我们的时候呢，他说：“你们藏得真好，什么时候开始？”我说：“刚刚才决定。”经过一番解释和交通后，他便提供12月2号或9号的结婚日期给我们选择。淑珍又说要先见过我父母之后才能确认婚事，就决定等我从印尼出差回来，隔天来见我父母亲。其实我只是答应可以交往，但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直接说可以在一起过生活。我甚至到现在都不记得我当初是怎么回答神的，我只能说是神替我回答的。我原本是希望负责弟兄可以帮我不要那么快结婚，因为我的心情还没有预备好。结果呢，吃宴结婚日期是没有成功，因为我内心是有挣扎，但是另一面我的灵里一直都是有平安的。我们见面后的当天晚上，我偶然看到我们第6题的奉献书，我翻阅完守正所写的奉献书，心里头有个感觉，他出差在外，应该陪他诚心，为着他的出差工作，陪他一同祷告，一同交托，这就是我们属灵生活连结的开始。因着有淑珍那几天的扶持，使得不太顺利的出差工作得到安慰。我出差回来
一同吃饭后，皆大欢喜，于是去买了订婚戒指给淑珍戴上。再隔一天，通知李兰弟兄，我们已经订婚了。兰弟兄随即同意年底前结婚。又隔天，我就回美国了。看来主听了我的祷告，让我们在年底前结婚。我父亲于是说：“主是又真又活的主。”引用了约伯的话，说：“我从前风闻有你，现今亲眼见你。”他说：“主做的就是那么的顺。”我原本是带着跟圣徒吃饭的心情去见守正的父母亲。但是刚刚我跟桑尼说，守正的爸爸说吃完饭是可以去买戒指的时候呢，桑尼就意识到说，哦，这是订婚哦。他就非常认真的替我打点衣服啊、头发啦、淡妆。我还直跟他说，不是，只是吃饭而已。对，但是见面当天的早上，我因为咳嗽，然后就心里想说，是否可以不用去？但是呢，因为怕咳得太厉害会传染给长辈嘛，对，但是因为他们请我快筛，结果是阴性，于是呢，我还是去了。对，其实我去想，我去是想知道守正的爸爸妈妈对这个婚事的感觉。结果呢，在吃饭的过程中，我发现守正的父母亲完全接纳我，然后呢，身边也不时传来关爱的眼神。于是我就初步地接受神对这婚事的安排。隔天大区照顾者就李兰弟兄听完我们的交通，也就鼓励我们尽快结婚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接受了年底结婚的安排。我们从一开始成亲后就几乎没有断过。我们从10几分钟的交谈，一天一天的增加，直到几乎每次都需要踩刹车。我们的全时间训练基础成为我们共同的语言和生活并侍奉的方式。我们有许多的谈人侍奉交通，并为他们征战祷告。这是我把淑珍的英文名字改成亚比该的另一个原因。我偶然发现守正的 LINE 上面的信放说明有沉睡这2个字，我听完他的解释后才知道，原来神要他做沉睡的亚当，等候夏娃。我发现我的确是守正的夏娃，因为根据他的条件，我是唯一守正同期还在全时间的姊妹。第二个呢，我在帮他订去日本机票时，又发现我中文名字的英文拼音居然完全取自守正的名字，也就是他的骨中骨肉中肉。最后守正又发现我们2个结婚后的英文缩写居然是同样的 ASCL， 也就是2人成为一体。为此我对这婚姻不再有任何的怀疑了。我们能在一起真的是神所做的一件美事。我们要见证全心信靠神的人都不致羞愧。神在短短的时间内做了超乎我们所能想象的事，使我们彼此预备好成为婚配，享受作为基督与教会彼此相爱的预表，同心合意为神旨意而活，荣耀归神。哈利路亚，阿们。是的，这样的见证相当的可以哦。我们再继续往下唱第2首补充本338。我们就是做一个爱主的人，主就会为我们预备。